钱的吗？今天我给你们来一个39块9发十包的，这一款就是啥呢？就是不放辣椒油啊，那卤汤啊，就是有点麻辣的啊。然后，我们这已经封闭地快一个月了啊，家里就剩点豆皮还是冷冻的。然后丸子啥的，我翻腾半天冰箱，翻腾这些鱼豆腐出来。幸好家里啊还有点小青菜，豆芽呀或者是别的小青菜都没有，就它三样啊。然后我现在教给你怎么煮米线啊，来吧。它这种米线是长的啊，然后我们现在用剪刀把它剪开。这米线呀是凉水下锅还有热水下锅都可以啊，我们可以凉水下锅看，然后下锅之后自己就开了，看了没？自己就开了啊，不用自己一个个的撕。然后把不好煮的丸子啊，还有那个豆皮儿，我是这样煮的啊，我就这样煮，我感觉这样煮就特别好了。豆皮儿切的比较多，因为没有豆芽，其他的青菜也没有啊，放到锅里等开锅。哎，锅盖盖上。它这款米线都一样啊，一颗酱料包，一包酱料包，然后一包麻油，一包辣椒油。它的酱料包比较辣一些，里边就有芝麻啊，还有那个辣椒仁什么的啊，偏辣一些的，可好吃了。现在我们就等着水开，然后我再给你们说一句话啊，铁子们，然后这一款你是全国各地的，然后都能买，就是有戴口罩的地方，然后就是你买完之后不发货，然后没有戴口罩的地方，你买完之后48小时就能给你发走啊。比如你今天买的，明天其实就可以发货。然后有的地方就是啥呢？有口罩就它不好走这个路线，所以会48小时之后给你发货啊，铁子。然后再有一个，你们想吃呢，咱就买；不想吃，咱就不买啊。然后我今天话是比较多一些。如果你那有口罩的地区呢，你可以那个什么，老铁啊，你可以现在买了之后，你等你那还有快递了，第一时间他就会给你发走，会比你有解封之后再买会快很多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等着水开就可以了。水开之后一定要搅拌一下哈，别那个找那个米线挖了锅就可以。煮好之后要感觉到水多，一定拿勺子崴出点去啊，盖锅再煮几分钟。快煮好了之后，把配在好煮的菜扔里面啊，煮个一分钟咱就出锅。盖锅，我感觉到水多，我就快出点去啊。马上熟了啊，老铁，熟了之后再放酱料包往里边，锅了均匀，你就可以出锅了啊。或者是煮上几十秒都可以。放了酱料包之后呗，那个米线的味道，抽一下子那个味道就来了。还没放辣椒了啊，我们现在可以关锅了。熟了之后把辣椒油放里边，这个辣油也挺辣的，挺辣挺香。麻油放里边，然后我们都放全了啊。然后我平常啊吃的时候啊，自己爱放自己卖的辣椒油，或者是自己榨的辣油都可以，看没？然后又鲜着又辣又红的，好吃。我们开吃吧，开吃吧，放了陈醋。放的麻油，麻油放这儿啊。还，我把它倒入碗里了啊，因为太热了，在那锅里边吃。我就爱吃酸的辣的东西，好吃。什么链接？特别好吃。